一句谣言亡了西周。历史上的谣言很多是很有意思的，人们不难发现，每到一个王朝末世，社会上都有一个共同的现象，那就是谣言女神又以温暖的姿态光临人间。有个非常熟悉的例子，秦始皇的时期，公元前213年，贵为天子的秦始皇刚刚从北方巡视归来，谣言女神便降临到他身边，有童谣唱道：“亡秦者乎也。”正是这样一句谣言，断送了刚刚一统天下的秦王朝。为什么会在这个时候出这样一句谣言呢？我们略作分析。首先，这句谣言出现的时机，正是秦始皇从北方边境巡视归来之际。秦始皇巡边境的目的，一来是展现自己一统天下的伟大功绩，昭示自己的威德，二来是安抚边境。但谣言偏偏出现了胡子，胡子是秦王朝对北方边境少数民族的统称。早先周王室灭商借力于胡，周的灭亡也是胡所为，胡对秦朝也构成一定威胁。也正是因为如此，秦始皇一听此谣言，首先采取的措施就是发兵北境击胡，继而进一步举措便是修筑长城。在此过程当中，秦始皇为自己选择了自己的掘墓人，陈胜吴广便是被征发前往修筑长城的士卒。然而有意思的是，谣言中的胡最终指向却不是对秦构成威胁的胡，而是萧墙之内自家的儿子胡术叔。秦始皇为什么没有想到这个胡呢？从当时秦朝的政治来分析，秦始皇自然不必想到此胡是断送自己江山的罪人。秦历来重视法家学说，在他的封建制下，自己的儿子和普通的平民是一样的，没有特殊权利。况且在秦始皇的众多儿子当中，胡亥只是其中的第18个儿子。但历史偏偏给秦始皇开了一个大玩笑，秦朝的政权偏偏落到了此胡的手上。此胡之所以成为秦二世，仅仅是命运给他开了一个玩笑。原因是一个叫赵高的宦官害怕秦始皇的法定继承人长子扶苏而制造出的一个阴谋。这句五字谣言实则道出了秦王朝全部政治和短短的历史。与其说秦亡于农民起义，倒不如说秦亡于一句谣言。谣言之可怕，由此可见一斑。因此数千年来，人们对谣言恨之入骨，千方百计想制止谣言的传播，结果呢，往往事与愿违。谣言止于智者恰恰相反，谣言起于智者。西周末年的一句谣言可以作为证明。这则谣言见于《国语》和《史记》当中，其实只有八个字：“掩胡其服，实亡周国。”而且这则谣言还不是出现在周幽王朝中，而是出现在公元前788年他父亲宣王之时。大意是桑木做的弓，起草编的箭囊，会使周国灭亡。这个谣言直指周国的兴亡，事关重大。于是宣王听到之后，立刻下令天下凡是有这样工具的都可以被视为妖，如果抓到了一律杀之。正好有一对夫妻，他们就是靠卖这种掩胡祈福为生的。宣王知道以后，就派人把他们抓过来准备杀掉，谁知半路被他们跑掉了。夫妻两个在逃跑的路上发现路边有一个弃婴，就把这个弃婴给拾起来了，逃到了包国。这弃婴是怎么被抛弃的呢？这里啊，说来话长。史记是这么说的：在夏朝年末，两条龙来到夏桀的朝堂上，自称是包国的二君。面对这不请自来的两条龙，该如何处置呢？于是就问卜了：杀之不及，赶走也不及，留住他们还是不及，怎么办呢？巫师占卜的时候发现，唯一的办法就是杀掉他们，然后藏起他们的所吐之墨。夏朝灭亡以后，收藏龙墨的匣子就传到了殷。
殷灭亡以后又传到了周，三代之中没有人敢打开匣子看个究竟。到了周厉王的时候，他不信邪，就打开一看，结果龙墨流的朝堂上到处都是，怎么清除也清除不掉。厉王想个法子，打发很多妇女裸体欢呼，结果龙墨就化成一只黑色的蜥蜴进入厉王的后宫去了。后宫一个宫女只有7岁，正好碰上，等她刚满15岁的时候就怀孕了，并且生下一个女孩。由于是未婚先孕，还怕舆论压力，所以只好抛弃了。没成想这弃婴却被那对逃亡的夫妇捡到，辗转又回到了包国。后来那个弃婴大概卖给了一个叫包胥的包人，又逢包胥犯了罪，然后把此女献给了周王，以赎其罪。这样弃婴也就是妖女便入宫中，因此称为褒姒。到了幽王继位之后的第3年，幽王在后宫看见了褒姒，观其倾国倾城，便爱上了她。这样阴差阳错，谣言终于成为现实。或许只是无心者的一句戏言，或许是有心之人精心编造出来的政治谣言。这样的谣言和周易里的一些卦语一样，都需要在以后的事实中得到落实之后，人们才恍然大悟。古代众多的方士深知谣言不可能一下子被人理解，就依靠这样的手法来编制大量的谣言，来骗取荣华富贵和其他营私。不管是哪一种，它最终被兑现经历了多种偶然。且不说由此构出铜妾无夫而生妖女的故事是何等的曲折和荒诞，倘若幽王得到妖女之后稍稍收敛，也不至于食亡周国呀。什么原因让唐玄宗一日杀了3个儿子？说来话长，李英是玄宗的第2个儿子，是开元3年立的太子。可能有人会问，按照传统，太子不应该是由皇帝的嫡长子来当吗？这李英既不是嫡子，也不是长子，为什么让他当太子啊？因为这玄宗的皇后王皇后根本没有儿子，所以这嫡子根本就不存在。嫡子没有，那就应该考虑长子啊。可是玄宗的长子小的时候打猎又被野兽抓伤了脸，有损国家形象，也不适合当太子。老大不行，那就考虑老二。这个老二李英不仅排行靠前，而且母亲赵丽妃在开元初年也正得宠，所以他就顺理成章成了太子。如果没有变故，这个太子就安心等着接皇帝的班了。但是变故还是出现了。什么变故呢？武惠妃横空出世，而且很快就成了后宫的专宠，赵丽妃靠边站了。大家都知道一句话，叫母色衰则子爱弛，李英的地位会不会受到威胁啊？没有，因为武惠妃虽然专宠也不停地生孩子，但是不知道是什么原因呢，她的孩子都活不长，而且3个孩子都夭折了。接连的打击让武惠妃都没有自信了，所以生到第4个孩子的时候，她再也不敢自己带了，她干脆送给李隆基的大哥宁王，对外谎称是人家的儿子。这样一来，虽然唐玄宗对赵丽妃的感情淡了，但是李英的地位也没什么动摇。可是到了开元12年以后，接连发生了3件大事，使得情况又发生了变化。第一件事，开元12年，武惠妃用种种手段终于扳倒了王皇后，眼看要成为新的一任皇后了。第二件，开元13年，武惠妃的儿子李瑁已经7岁了，已经通过了儿童危险期，从宁王那儿回到了唐玄宗和武惠妃的身边，封为了寿王。第三件呢，开元14年，李英的母亲赵丽妃死了。这3件事加在一起，李英的位置可就危险了。失去了亲妈的保护，又多了一个强大的竞争对手，他这个太子还能继续吗？果然，就在开元的14年，李英人生第一个考验终于来了。
这一年，唐太宗跟大臣提出要立武惠妃当王后，可以想象，如果这个提议一旦通过的话，武惠妃就是皇后了，理应马上就得给他的儿子让位，这可是千钧一发的时刻。好在有大臣出来说话了，大臣是这么说的：太子呢已经立了，武惠妃呢还有儿子，如果让他当皇后，难道太子也要跟着换吗？当时玄宗还是比较明智的，想想政治成本太大了，终于放弃这个想法，武惠妃几乎是到手的皇后之位随风飘散，李英的位子又算是保住了。李英政治生命中的第一波惊涛骇浪总算是通过了。可是女人柔弱，为母则刚，只要是为了孩子好，母亲什么都能做得出来，武惠妃也是如此。虽然没能当上皇后，但是她还是想让儿子当太子啊。可是面对明智的丈夫和对她并不友好的朝廷，武惠妃势力单薄，一时想不出什么办法。就这样十来年的时间就过去了。开元23年，寿王已经17岁了，该娶妻了。娶谁呢？他娶了大美女杨玉环，就是后来的杨贵妃。眼看儿子长大成人了，武惠妃更着急了，怎么办呢？就在这个时候，事情出现了转机，武惠妃一下子觉得又有希望了。什么转机呢？首先是李林甫悄悄让宦官带话，承诺要帮助寿王，武惠妃在朝廷终于有支持者了。另外，武惠妃的女儿贤宜公主也长大了，她嫁了人。就这样，武惠妃又多了两个帮手。贤宜公主嫁的人是谁呀？这个小伙子叫杨回，说起来也是亲上加亲。当年唐中宗和韦皇后不是生了两个女儿吗？一个叫长宁公主，另外一个叫安乐公主。安乐公主被唐玄宗杀了，但是长宁公主活下来了，杨回就是她的儿子。杨家在唐朝是太出人才了，武则天的母亲杨夫人，后来大名鼎鼎的杨贵妃，都是出于这个家族。这小伙子出身政治世家，可想而知对政治也是非常敏感，小夫妻也就表个态，愿意帮助母亲给哥哥争个太子当。这样一来，武惠妃的实力一下就增强了。这些资源怎么利用呢？这武惠妃不愧是武则天的侄孙女，马上做出了部署。她自己专心在后宫给玄宗灌迷魂汤，李林甫则在外朝暗中相助。至于杨回，就利用青年公子哥的身份，专门负责盯着太子的一举一动，随时举报不法行为。话说三人成虎，他就不信这只大老虎吃不了太子李英。开元24年，机会啊终于来了。这一年的10月，杨回向武惠妃汇报，最近太子李英总和两个弟弟在一起，一个是鄂王瑶，一个是光王居，他们三个总是发表对皇帝不满的言论。这三个小伙子为什么对皇帝不满呢？其实也很简单，他们三个人的母亲当年都是得宠过的人，后来有了武惠妃，然后都失宠了，母亲同病相怜，孩子自然走得近一些。三人所谓的不满呢，也就是不满意父亲对自己的母亲太过于薄情，这本来也不算什么大事儿，可是武惠妃有本事把它做大呀。怎么做呢？武惠妃对玄宗哭了个梨花带雨，说是太子和两个王爷结党，说是妾身夺了他们母亲的宠爱，想要害死妾身，请陛下千万为我们母子做主啊。另外他还说了对您很多不好的，很多不堪的话，太狠毒了，我都不敢和你说。唐玄宗一听这话就怒了，为什么呀？他生气的倒不是太子对武惠妃不敬，而是太子敢对他不满。要知道中国古代皇帝和太子的关系是太微妙了，虽然是自己的儿子，但毕竟也是未来的接班人。试想一下，要是有这么一个人，职业就是等待你死了以后好去接待你的班，任何人都会觉得不舒服，何况是梦想自己统治千秋万岁的皇帝呢？本来心里就很别扭，你再说太子对他不满，他能不生气吗？所以唐玄宗听武惠妃这么一说呀，马上血往上涌。第二天他一上朝就跟宰相提了出来，太子和两个兄弟结党，
擅自议论皇帝，应该废掉。皇帝这么一说呀，李英政治生命中的第二个大浪又打回来了，而且来得比上次还猛。这一次他能顶住吗？能啊，因为又有贵人来了。是谁呀？张九龄啊。要知道，这还是开元24年，这时的首席宰相还是张九龄。张九龄刚正不阿，喜欢跟皇帝叫板，一般的小事都要争一个是非曲直，何况是废太子这样的大事啊。张九龄说，陛下建作垂30年，太子诸王不离深宫，日受圣训，天下之人皆庆陛下享国长久，子孙繁昌，今三子皆已成人，不闻大过，陛下奈何一旦以无根之语，喜怒之际尽废之乎啊。且太子天下本不可轻摇，陛下必欲为此，臣不敢奉诏。表明态度之后，张九龄还给唐玄宗上起历史课来了，讲了一大堆历史上因为听了女人的话改换太子引发的祸害，矛头直指武惠妃。要知道唐玄宗当时已经被感情左右了，哪里听得了这些呀，越听眉头皱的是越紧。可是废太子也是国家政治生活中的大事啊，没有宰相认可，玄宗可不敢，也不能贸然行动，怎么办呢？李林甫为了当宰相已经开始为武惠妃效力了，他得发挥作用啊。怎么发挥呢？李林甫用起自己的精简招数，退朝以后悄悄嘀咕，这一次他对着玄宗身边的宦官嘀咕了一句，此主上家事，何必问外人呢？他知道宦官肯定把这句话呀报给玄宗。那么李林甫这句话厉不厉害啊？太厉害了。要知道这可是中国历史上宰相怂恿皇帝违规时最经典的说法了。当年唐高宗想立武则天当皇帝，长孙无忌他们反对，李绩不就这么说了一句吗？帮高宗下了决心。时隔80多年，李林甫又拿出这句话来蛊惑皇帝。唐玄宗一听李林甫这么说呀，心里颇有点豁然开朗的意思。是啊，跟国家有什么关系啊？国家的事儿我听你宰相的也就罢了，可是让哪个儿子接班，这是我们李家的私事儿，你张九龄管得着吗？干脆抛开宰相算了。可是转念一想吧，唐玄宗又有点负罪感，毕竟在内心的深处他觉得张九龄还是对的，那到底该听谁的呢？唐玄宗心里的天使和魔鬼各占一半，反复斗争，哪边战胜都有可能。可是就在这个时候啊，武惠妃沉不住气了，她走了一步臭棋，一下子让自己陷入不利的局面了。怎么回事呢？当时废不废太子关键不就在张九龄这儿吗？武惠妃心想，干脆去他那里疏通疏通关系好了，告诉他只要在这个问题上高抬贵手，武惠妃绝对亏待不了你。于是他就派了一个心腹宦官牛贵儿去找张九龄了，跟他说，有废必有兴，恭维之源，宰相可长处。武惠妃这样做好不好啊？大大的不好，他太低估张九龄的政治操守了。他以为宰相都像李林甫那样，他不知道张九龄是个有原则的人，他这样的人呢，可能会被打倒，但绝对不会被收买。果然张九龄一听鼻子都气歪了，你武惠妃居然想收买我，这不是侮辱我吗？对着牛贵儿一顿臭骂，把他骂跑了。这还不算，第二天一早张九龄就把这事儿原原本本的汇告给皇帝了。唐玄宗一听简直像头泼了一瓢冷水一样，一下子把他叫醒了。本来武惠妃梨花带雨一番哭诉，他还觉得武惠妃楚楚可怜，引起保护他的冲动，但是现在看来这个女人的心机不简单呢。更要命的是居然想对外廷插手，跟宰相勾结，这可就触犯了唐玄宗的底线了。要知道唐玄宗可是在武则天、韦皇后和太平公主的时期历练长大的，他知道后宫和外廷勾结的威力啊。他可以宠爱一个有政治头脑的女人，
但是绝对不能接受一个有政治野心的女人。就这样，因为武惠妃的失招，也因为张九龄的保护，李英的太子之位又保住了。李英的太子之位虽然保住了，但是他在唐玄宗心中的位置可是越来越边缘了。更糟糕的是，开元24年的年底，他保护的人张九龄罢相了，而且在开元的25年4月被贬荆州，彻底离开了长安城的政治舞台，失去了强有力的宰相保护，李英的人生第三次危机出现了。怎么回事呢？就在张九龄离开京城以后的第二天，唐玄宗再次召集宰相商量要把李英废掉。大家可能要疑惑了，这事儿怎么又提出来了？唐玄宗为什么再次提出废太子呢？史书有两种不同的记载。第一种的记载是《旧唐书》和《资治通鉴》，说的是武惠妃的女婿杨回又在唐玄宗面前打小报告了，说是李英和他两个弟弟鄂王瑶、光王居又在一起图谋不轨，唐玄宗才再次发威，旧事重提。这是一种说法。另外一种说法就是《新唐书》的记载了，说是太子李英误入武惠妃的圈套。什么圈套啊？《新唐书》记载，就在头一天的夜里，武惠妃派人向太子兄弟传信，说是宫内有盗匪，请太子领兵护驾。这事情紧急，哪里容人多想啊？再说了，太子兄弟早在玄宗面前失宠了，正想找机会挽回呢，所以太子李英和李瑶还有李居赶紧带着自己的卫队去了。一看三兄弟真的带兵进宫了，武惠妃装得比谁都紧张，大叫太子谋反。玄宗自己就是个搞政变的高手，对政变的敏感度非常的高，他马上采取行动，把三个儿子给抓了起来。李英他们这才知道上了武惠妃的当，大致情节跟林冲误入白虎堂差不多。这两个记载都出自正史，到底哪个才是真的？个人觉得呀，虽然《新唐书》的记载更加活灵活现，但是它恐怕不是真的。为什么呢？理由有三点。首先，太子兄弟都是成年人，他们和武惠妃的矛盾由来已久了，武惠妃派人让他们带兵进宫，他们就相信吗？这也太低估兄弟的智商了。其次，如果太子进兵入宫被抓，审问的时候必定会说出武惠妃假传圣旨的事儿。虽然武惠妃可以否认，但是唐玄宗也不是傻子呀，那样的风险可就太大了。第三，如果真的是带兵入宫的话，事情牵连的人必定不少，可是从后期的处理来看，被牵连的人只有三兄弟的亲戚，这也不符合处理政变的惯例。这样来看，我觉得《旧唐书》和《资治通鉴》的记载更有道理，三个兄弟没有吸取上次的教训，还是经常厮混在一起，搞些小集团，乱发牢骚，被杨回又抓住把柄了。唐玄宗对这个儿子呀，早就不感兴趣了，一看儿子屡教不改，动了废太子的念头了。上次玄宗要废太子被张九龄劝阻了，那么这一次玄宗跟宰相商量，宰相又会怎么表态呢？要知道这个时候的宰相啊，已经是李林甫了，李林甫当然是支持的，那他会怎么说呢？说陛下，我早就看太子不顺眼了，废掉算了。那可不是李林甫的风格，李林甫不是以柔顺著称吗？他做任何事情都是要皇帝感觉自己在拿主意的。所以啊，李林甫还是那句话，这是陛下的家事儿，我们当大臣的不宜过问，您就按照你自己的意思来吧。这种说法貌似不表态，其实就是支持，一看宰相没意见，唐玄宗的决心也就定了。李林甫不是说这是家事吗？那就按照家法处理吧，不用在朝廷里宣布了，他直接派一个宦官到宫里把太子李英、鄂王李瑶、光王李居都贬为庶人。废了的皇后通常没有好结果，倒台的太子也是一样。15天之后，太子李英兄弟三人被赐死在长安城东的驿站里，一日之内杀三子，这可是唐玄宗当皇帝以来最大的冤案。李英当太子已经20多年了，从来没有做过什么大错，李瑶和李居更是以学识著称，
三人就这么不明不白的死了，好多人都替他们惋惜，觉得唐玄宗啊太心狠了。朱厚照与妓女刘美人的故事，只要打开电脑输入荒唐皇帝，肯定可以看到明武宗的大名。他之所以会上榜，不外有他，主要是他纵容宦官乱政和贪恋美色。说到明武宗的纵情声色，那是到了无以复加的顶峰。他有爱无泪，也有性无泪，只要是美女，只要令他心动，不管是少妇、幼女、孕妇、妓女，他都想灵性，都希望试一试是什么滋味，以满足日夜滋长的无穷好奇心和淫乱心。武宗和妓女驰名历史的艳闻，大概要数太原妓女刘美人了。明武宗是怎样认识太原妓女刘美人的呢？这不得不说是这位皇帝的另类爱好，微服私访。提到微服私访，我们首先想到的肯定不是明武宗，而是康熙皇帝。这源于影视宣传的巨大作用。其实清朝康熙的那些游山玩水和风韵之事啊，比起浪子皇帝明武宗来说，实在是小巫见大巫。关于明武宗的五次出巡，民间故事与戏曲中都有体现。大圈圈里面有个小圈圈，小圈圈里面有个黄圈圈，这是一句令后世溥仪皇帝顾影自怜的京剧唱白。而当年放浪形骸的明武宗，就是厌倦了黄圈圈里面刻板而又缺乏刺激的生活，走出了皇宫，醉卧酒肆，夜宿娼家。他与酒家李凤姐的邂逅，在京剧《游龙惊凤》里被演成一个凄美动人的爱情故事。1815年第四次出巡的明武宗来到了太原，正史上对于他在太原的行迹没有留下太多的记载，因为他出巡的目的啊，本来就不是为了江山社稷，所以也没有什么政绩和训诫值得留之青史。但是一部《明武宗外记》却将他在太原的绝对隐私暴露无遗。原来明武宗到达太原以后，轻描淡写地问过地方事务，就原形毕露，和往常一样广索美女和乐工。在众多美艳的歌妓当中，明武宗找到了他一生中最为宠幸的女人，她就是乐户刘良的女儿，晋王府乐工杨腾的妻子刘美人。从此这位色技双绝的妓女留在了明武宗的身边，日夜不离左右。武宗带着刘美人游山玩水，过榆林以后返回京城，同入豹房。武宗和刘美人日夜寻乐，畅快无比，武宗便称她为美人。后来武宗聘西内藤洗店，专供刘美人享用。刘美人独宠专房，和武宗同饮食起居。武宗宠幸刘美人，对她言听计从，左右随从如果触犯了武宗，都要祈求刘美人饶命，刘美人往往是一笑而解之，众人便视刘美人为救星。就连近身心腹江斌等人也俯首贴耳，见到刘美人马上触手叩见，尊呼为刘娘娘。第二年宁王在南昌发动叛变，尽管局势已在王阳明的掌握之中，可是一意孤行不听众臣劝谏的明武宗却趁机了却了南巡的愿望。出征以前率军先行的明武宗与刘美人相约，日后接他到军营中随行，刘美人便拔下头簪作为使者的信物。不巧这枚头簪却在卢沟桥遗失了，不见信物，刘美人对迎接他的使者耍起了小脾气，于是明武宗丢下南征大军不顾，日夜兼程，乘坐小船回去亲自接刘美人。据说途中明武宗掉进水里，染上风寒生病了，所以此次南巡回到北京不久，纵欲过度的明武宗还没来得及给刘美人留下任何名分和封号，就病死在他的豹房里了。刘美人从此也不知所踪，一个不爱江山爱美人的浪漫故事就这样结束了。一位九五至尊的皇帝竟然为了一个妓女出身的刘美人，为讨得欢心，抛下大军不顾，日夜兼程，乘小船亲自去迎接，看似是重情重义，实则是不爱江山爱美人。如此皇帝这般治国，岂不是
分不清孰轻孰重了吗？偏爱美色到这种地步，此等荒唐皇帝也确实是名副其实了。可叹的是，宠爱了一人，却坑害了国家，坑害了民众，坑害了江山社稷啊。包拯的脸是黑色的吗？月牙是哪来的？无论时代如何变迁，老百姓对于清官的渴望和拥戴是永远不会变的，因为清官是一心为民，不徇私情的，也是老百姓的贴心人。在中国古代的清官并不多见，而在这些为数不多的清官里，最著名的、最让老百姓耳熟能详的，就是北宋的包拯了。提到包拯，人们头中会立刻浮现出如铡美案、打龙袍、铡包勉等一系列民间故事，同时头脑中会立刻浮现出一张黑漆漆的脸以及额头上一弯月牙的黑面包公的形象。那么包拯的脸是黑色的吗？额头的月牙又是怎么来的呢？尽管包拯在民间家喻户晓，但正史中的记载却比较简略，生平主要事迹都载于《宋史·包拯传》。在《包拯传》里并未提及包拯的外貌，但记载了他一些事迹和性格特征。包拯是通过科举考试进入仕途的，从一个七品知县做起，一步一个脚印，最终做到副枢密使，相当于现在的副总参谋长。他严峻刚正，敢于直谏，同时又两袖清风，不徇私情。不过在当时，包拯的影响力还不算大，直到明朝出了一本名曰《包公案》的书，包拯的事迹才在民间广泛流传。同时因为这本书的描述以及后世舞台剧上对包拯形象的塑造，那个黑脸包公的形象才在老百姓中根深蒂固。宋史里没有提及包拯的外貌，而且在安徽合肥的包公祠里，包拯的血像也并非是黑脸带月牙的，可见包公的黑脸完全是小说中的虚构。那么为什么要把包公的脸抹黑呢？其实这也是有历史依据的。在中国历史上出现形形色色的人，老百姓可能不知道他们的事迹，但有个朴素的判断，那就是黑脸的都是好汉，白脸的都是奸臣。比如说曹操就被民间化成白脸奸臣，包公之所以是黑脸，那是因为他铁面无私，所以铁面呢自然不能是白色的了。《宋史·包公传》记载包公是个极其严肃之人，让他笑一笑比黄河水清了都难。同时包拯的刚正廉洁妇孺皆知，以至于有人想搞潜规则之类的旁门邪道都不好使，因此那些坏人遇见他就像遇见阎罗一样，这些都是包拯铁面无私的证据。所以在中国的戏曲舞台上，像包拯这种刚正到极致的人就要涂上黑炭一般的脸谱，这样的脸谱化也得到民间的认可。那么包拯额头上的月牙又是怎么来的呢？中国传说故事大辞典里说，月牙是因为包拯出生时脸黑而被其父母扔掉时被莲叶杆割伤的，而中国地方风物传说选则说他是被父亲扔掉时被月牙形的马蹄踩伤的。总之啊，就是一块伤疤。这个月牙形的开口也是有讲究的，京剧大师裘盛戎擅长包公戏，据他说，包公额头上的月牙开口朝右是老包阳间审案，开口朝左则是包大人用油仙枕下阴曹审案的时刻。当然这也是戏曲舞台上的表现，实际上包公额头的月牙和他黑色的脸是一样的，只是寄托了人们一种愿望，以皓月当空来比喻包青天，希望观者的头上都有这一弯月牙，能像这弯月牙一样清正皎洁。因此在包公的形象里能感受到老百姓对于好官的期盼渴望，所以他们才这样的喜欢和爱戴包拯。经过民间改造以后的包拯，无论是形象和事迹都和历史上真实的包拯相差甚远，
和宗教典籍里描述教主是一样的，都是被美化到极致的人物。但这也正是底层老百姓最真实的声音，希望官者都像包拯一样，如他那样一心为民。这也说明谁为老百姓办事，不仅会被老百姓记住，也会被历史记住，流芳百世。谁祸害老百姓啊，也会被历史记住，遗臭万年。而包拯就是这样流芳百世，堪为后世领导干部的楷模之人。他的一生正如他唯一的一首诗《书端周俊斋壁》写到那样：青山未至本，直道是深谋，秀干终成栋，金刚不作钩，苍冲鼠却喜，草尽兔狐愁，史册有遗训，无疑来者修。天地会与传说中的陈近南。为人不识陈近南，变成英雄也枉然。这句话出自金庸先生的武侠小说《鹿鼎记》。陈近南是谁？天地会的总舵主。天地会是什么组织啊？一个以反清复明的江湖帮会。在《鹿鼎记》里，陈近南是个文士打扮的中年书生，他文能治国安天下，武能兴邦定乾坤，而且还非常讲义气，是大多数武林中人的偶像。同时他又是郑成功的部下，在郑的授权下一手创建天地会，天地会的十大堂主也大多是郑成功的战将。金庸先生也不是凭空虚构，因为天地会在历史上是真实的，而且陈近南这个名字也曾被天地会的会员广泛传颂。伦敦的布列颠博物院藏有天地会的一系列内部资料，这些资料记载了天地会的起源。资料显示，康熙初年，中国西部某少数民族侵犯内地，朝廷派兵平乱，连连失利。这个时候，福建莆田的少林寺武僧前来投军，靠着精湛的武艺打退了敌人，之后返回少林，拒绝了朝廷的封赏。一个大臣对执政者说，这些和尚立了大功却不受封赏，肯定是有别的所图啊，他们作战能力那么强，万一起兵造反，朝廷很难扑灭，不如出其不意杀了他们。执政者听了谗言，派大量军队包围莆田少林寺，放了一把大火，大火烧了好几天，把少林寺烧成一片瓦砾，大多数的僧人也都死了，只有五个僧人逃了出来。而这五个僧人都有俗家姓名，分别叫马超兴、方大红、胡德帝、蔡德忠、李色开。为了报仇，他们决心访求高人，组织一支义军反抗清朝。他们听说广东惠州某寺庙有个和尚叫万云龙，武功远在他们之上，于是就赶到惠州，邀请万云龙做了首领。还有一个叫陈近南的和尚，武功不高，但是足智多谋，文才出众，被他们请来做了军师。后来他们跟政府军打了几仗，万云龙不幸牺牲了。陈近南总结教训，认为仅凭几个人的力量远远不够，想要跟朝廷对抗，必须成立一个庞大的组织。在陈的策划下，他们成立了天地会，设下五个房，武僧分别担任五房的房主，陈近南则担任总房主兼军师。然后陈近南派五个房主分别赴广东、广西、浙江、福建、云南、贵州、江西、湖北等地发展会员。几十年过去了，天地会成了一个庞大、组织严密的帮会，成员遍布南方诸省，甚至发展到了台湾。这时候陈近南已经去世了，马超兴、方大红也死了，新的首领相继出现。但不论哪一任执掌天地会，都尊称最早牺牲的方大龙为大哥，并尊称马超兴、方大红、胡德帝、蔡德忠、李色开等五人为五祖。天地会是一个反对朝廷的帮会，所谓行为政府所不容，他的会员一旦不慎就会遭到逮捕。为了安全起见，陈近南编了一些暗语，让会员彼此联络时候使用。暗语有很多种，最常用的是地震高冈千古在，三河河水万年流。
比如说张三半夜到会众李四家去，张三在门外一敲门，李四就喊地震高岗千古在。张三如果说是三河河水万年流，那表明就是自己人，如果说别的，那证明不是天地会的人。互不相识的会众在街上邂逅，也会有一些暗语，可以迅速识别对方的身份。甲问兄弟从哪来呀，乙说明，又问往哪儿去呀，乙回答清，这说明是天地会的。暗语里包含了去清的意思。假如在晚上，还可以这样问道，今天月亮怎么不明啊？正确的回答是复明自有团圆时。这个暗语里面包含了复明的意思。在布列颠博物院收藏的天地会文献中，还记载一个人的名字，朱英宏。这个人自称是明朝崇祯皇帝的直系后代，他在天地会创立之初就加入了，并且成为陈近南和其他五个僧人的精神支柱。因为他名字里面有个红字，所以陈近南他们又管天地会叫红门。但布列颠博物院里所记载的天地会起源，也极有可能是天地会发展到一个阶段后故意虚构的。因为还有一些文献表明陈近南不是和尚，而是道士。另外一种文献则显示陈近南非僧非道，本是翰林院学士兼兵部尚书，因为遭受清朝的不公平待遇，愤而辞职，和莆田少林寺五僧合创了天地会。这些记载都是传说，彼此之间有些差异，说明一定有一些传说不符合事实。